在水滴上映，像那梦里屋檐中的小河。我看到远去的水滴步伐，遮住告别时哀伤的眼神。不明白你是为何，你情愿让风尘刻画你的样子，就像早已忘情的世界。曾经拥有你的名字，我的声音，那悲歌总会在梦中清醒，诉说一点爱上过的往事。那看似满不在乎转过身的，是风干了眼后羞涩的影子。不明白的是为何人世间不能溶解你的样子，是否来迟了明日的渊源，早谢了你的笑容，我的心情。